再给您一则最新消息，高雄市政府宣布，高雄市四号，也就是明天，为了因应处理灾区复原工作，灾区管制区的范围不停止上班，但是有八间学校停止上课，分别是国际商工、三信家商、中正高工、光华国中、乐群国小、五权国小、英明国中、光华国小。以上的讯息提供给您。